不错，这么衰啊！电影《黄途》中，男主角吴康仁和林哲熹爆发激烈冲突，扭打成一团。不止拳脚相向，就连周遭工具也被两人拿来搏命。精彩刺激的打斗画面让观众热血沸腾。这部叫好又叫座的国产电影，出自新锐导演洪子选之手，而他正是世新大学广播电视电影学系电影组优秀校友。这部片也让他在台北电影节拿下最佳艺术贡献奖动作设计。我觉得这个是对黄途在就是在动作设计上面的努力跟呈现是一个很好的肯定，因为我觉得对于台湾，尤其是像技术人员，其实台湾之前很少拍真的整部片几乎都是动作戏的这种电影。那我觉得这个不管对动作指导来讲，或对于这种片型来讲，我觉得它会是一个蛮好的一个推进力吧，就还有对于这次这个创作的肯定，这样子。新锐导演洪子选今年28岁，说起拍片缘起，洪子选念世新大学广电系大一起就尝试拍摄动作类型短片，在学时期他所拍摄的短片《七桃人》更夺下青春影展铜奖。他擅长拍摄动作剧情片，剧本多以台湾本土黑帮为题材，无论是武打动作镜头设计，还是动作调度手法都相当纯熟。2018年拍摄的《狂徒》是他首部电影长片，拍摄历时35天。电影强调动作与镜头设计，且结合帮派打斗等元素，携手《麻醉风暴》金钟奖编剧黄建明共同打造。洪子选期望不断挑战自我极限，用作品证明台湾也能拍出精彩的动作片。因为制作方对于动作戏的概念，就会想说，我们要拍动作戏，那我们就来请个香港的动作指导吧，我们来请个韩国的动作指导吧，然后是不是这样就可以拍得很好？但是我觉得，如果台湾算是很少尝试这个东西，但是你一开始就直接找一个所谓的外援投手进来，他们可能可以一进来就把一些成绩拉到一个不错的层次，但是他就是来工作的，他拍完就走了，我觉得他没办法。我们可能可以从他身上学到一些东西，但是我们自己去做的那个经验又是更好的。同为90后出生的导演洪子选与动作指导洪刚浩都是国片新生代崭露头角者，两人首次携手合作《狂徒》便入选釜山影展亚洲电影之窗单元。在影展首映后，美国好莱坞报道更评点为融合80年代香港警匪惊悚片及70年代美国影集肮脏晦暗风格的亚洲动作片，给予《狂徒》高度评价和肯定。我是从小看第四台长大的小孩，所以也有受一些早期成龙的一些动作戏的风格影响，我很喜欢他那些风格。那然后加上我现在很喜欢很多韩国电影的动作戏的风格，那我试图把这两个东西把它融合在一起，看可不可以做出一些比较不一样的感觉。洪子选坚持自编自导，常以社会案件当成剧本创作灵感，狂徒不走传统武打，也不要演员套招。洪子选与动作指导洪刚浩一同讨论出许多有趣甚至莫名其妙的动作设计，为观众带来更多不同的视觉惊喜。狂徒不仅大获观众好评，获得国内多座奖项肯定，更开创了台湾动作电影新风格，也让洪子选晋升为国内备受注目的新锐导演。年轻有为、才华洋溢的他，未来也将继续在电影圈打拼，坚持自我理念，期许自己拍出一部又一部国产好电影，让台湾电影产业和技术人才扬名国际。